身体向前下压。下来了。为什么发布了旋转？请看有没有同样错误的动作。请看正确下旋球。你们学会了吗？结果我被我爸发现了，因为我爸快手拥抱每一种生活。怎么说呢？觉得玩游戏是不务正业，所以他就一直不允许我玩。那个我家电脑其实挺早有的，也是00几年就有了，但是一直就是用来玩扫雷，最多给我爸玩一玩蜘蛛纸牌。等到那个时候呢，被我爸发现，哇，我特别的害怕，我知道我要被他毒打一顿。结果还好，我哥也是没有这个把我卖了，他说是我帮他充。现在想起来，这个以前充个游戏点卡也是要跟父母斗智斗勇。一般的父母都不会赞成小孩玩游戏的，特别是那个年代，大家对电子海洛因这一种观念还是比较认识的比较普遍的，觉得这个玩游戏不务正业啊，什么什么的，就不让小孩子玩啊，觉得玩游戏会毁了小孩子啊，什么什么的，不加节制的任何东西，不管是电视、电子游戏、看小说，还是什么东西，任何东西不加节制都会导致一个人被毁了。其实这并不是电子游戏的一项特殊的一个特点，是吧？但是当时没有办法，你没有资格去跟你的父母讲这些道理，除非你的成绩特别好。当时我记得跟我哥去玩那个《梦幻西游》，我就因为升到10级之后就要点卡了，就要充钱才能在里面继续玩。当时年龄还小，也没有钱，也不会去充，所以我就把等级卡在9级，我就一直在玩那个新手任务，一直在卡在9级玩，就没有出过新手的那个城池。卡，然后当时他是怎么样的？他是你不下线，他就不会给你算的，就是你只要不下线，你一直登在那儿就没问题。我记得应该是这样。结果我当时玩了很久，我那天把它卡在9级，哦不对，我升到10级了，但是我升到10级之后，我没有下线。我没下线，所以系统就一直认定我不需要点卡。我当时想，那我就这样好了，白嫖。结果我妈就是我把那个显示屏，因为是怎么样呢？当时我记得，它的武器啊，就是如果你升级了，就换了武器，它的外观是不一样的。小时候嘛，都特别喜欢帅的东西。它升到10级之后的武器，就是要比你最开始拿的初始武器要帅一点。当时也特别喜欢，然后戴上之后还没有关上多久，结果我就去睡觉了嘛。然后我电脑是把它锁屏的。我妈当时应该是不会用电脑还是怎么样，反正她应该不怎么会嘛，我就没有太操心。结果我第二天一起床，我妈把我的电脑一关，好妙，于是我的努力全部白费了。等到后面长大了，接触了很多奇奇怪怪的游戏，也就慢慢的淡忘了这一款童年一直在玩的游戏。现在想回去玩，但是说实话，《梦幻西游》已经不太适合我玩了。我也觉得有些东西还是存在于回忆里比较好，
因为我当时你说我玩梦幻西游吧，我其实我不能算我在玩，因为我玩的全都是新手内容，就是等于说是试玩的关卡，后面的内容我是一点都没有接触，后面的核心玩法，例如那个什么跑商啊，还有帮派啊之类的那种什么活动啊，我是一次都没有参与的。我最多就是用我哥的号去抓抓鬼啊什么的，可能有些观众听不懂啊，就是一些玩法。等到自己之后长大了，接触到越来越多奇奇怪怪的游戏，也都觉得这些游戏挺好玩的，也在上面付出了一定的时间，带给我的快乐当然是不言而喻的，但是说实话挺后悔的，因为如果自己当时真的在上学读书这一块多花点心思的话，生活肯定是要比现在好的嘛，对吧？人在任何时候都会感慨于自己过去的无能，毕竟不断的反思、不断的进步，才是一个人最基本的，怎么说呢？上进心吧，还是要有的。你不能说啊，我就烂了。当然，这也是一种活法啊。是我们这种家庭条件没那么丰沃的，没那么优越的话，就还是要靠自己努力的。记得之前有人怎么说呢？我大概初中的时候吧，我家里人就觉得我完蛋啦，我肯定不会读书啊，什么什么的。他们还会派年长的哥哥姐姐过来给我做思想工作，让我以后好好读书，要劝我怎么样，怎么样。但其实这些事情我都了然于心，我并没有说被改变我的想法或者怎么样。我初中是有一段时间的厌学的，具体原因呢其实不好深究。一来是当时自己比较孤僻吧，没有人和我交流；二来是因为当时外貌的问题，产生了非常大的怎么说争议。你当时是个小胖子嘛，胖胖的，我的班主任就拿我在课堂上开玩笑。虽然他事后向我道过歉了，说啊，也不能说道歉，就跟我说啊，我课堂上开个玩笑，不要在意什么什么的。我能怎么办呢？我能说我在意吗？我能说我不在意吗？都没有用，毕竟已经过去了。我当时成绩不好，又比较孤僻，老师不喜欢我是很正常的事情，老师放弃我也是很正常的事情。但是我厌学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这个老师他着实是有一些过分。当然，我不能把自己所有的问题都归咎于这位老师，因为不管怎样，逆境中不能够反抗，反而就摆烂，这肯定我自己是有问题在里面的。但是还是有一部分原因的，至少在当时的我看来。所以我也怎么说呢？也算是释然了吧。几年前我会很果断的告诉你，我当时成绩不好就是因为这个老师他针对我。但是几年后，说实话想开了，我也没有什么说那么大的怨气了。毕竟事情都已经过去那么久了，再去找这位老师嘛，也不现实。